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喜欢花鸟虫鱼的老魏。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一窝珍珠鸟，它产下了大约现在有2-3枚蛋吧。我没有具体看，反正是公母鸟开始交气多窝孵化了。那么呢，老魏打算尝试一下，让它们做保母鸟，代替七彩晚鸟来孵化育雏。用珍珠鸟或者是10姐妹做保母鸟，代孵七彩晚鸟。正常的程序呢是把它们产下的蛋拿出来，把这个七彩晚鸟的蛋给它换进去。但是呢，现在我不确定这2枚蛋是否是受精卵，我想让它们连同珍珠鸟的蛋带七彩晚鸟的蛋一起孵化1周之后，通过验蛋，如果看到是受精卵的话，那么我们再确定，把珍珠鸟的蛋给它换出来，只留这个七彩的蛋，或者说因为现在只有2枚嘛，这窝只产了2枚蛋，那么如果可以的话，还可以再放进去1到2枚这个珍珠鸟的受精卵，也说我们让它孵化3到4枚啊。那么我们现在要做的是，要把这2枚七彩晚鸟的蛋，给它做上一个记号。我们现在来操作一下。那么老魏给这2枚蛋做记号的目的呢，就是如果1周以后通过验蛋发现它们是受精卵的话，就把它们留下来。如果要是不是呢，不是受精卵，那么就把它们取出来哈，把它们取出来，让珍珠鸟呢继续孵化它们自己的卵哈。这样，我用棉签和红墨水给它做上这个记号，我们好到时候验蛋的时候好区分到底是哪一个是七彩的蛋，哪一个是珍珠鸟的蛋，因为它们这个卵的颜色和大小呢都差不多，放到一起的话，如果不做记号，你不容易区分。好，下面做好记号之后，我们就把这2枚蛋给放到珍珠鸟的窝里去。现在呢，我把这个珍珠鸟的这个窝给它拿下来放在这里，发现呢它已经产下了4枚蛋哈，4枚蛋，窝里2枚，这里我取出来了2枚蛋，因为我刚才呢用手机的手电筒来给它照了一下蛋，把2枚已经开始有胚胎发育的给它留出来了，另2枚呢给它拿掉吧，我们也是忍痛割爱哈，这2枚呢，虽然没有胚胎发育，但是也不一定就没有受精哈，可能是刚刚产下的蛋。那么呢，为了让它更好的能够孵化出这个七彩晚鸟，我们给它拿掉2个哈，拿掉2个，然后呢，把七彩晚鸟的蛋给它放进去。这个一定放的时候要小心一点哈，我们看呢，还是其实呢和珍珠鸟的蛋和七彩晚鸟的蛋大小颜色都基本上差不多，稍微的大那么一点点，几乎看不出来。那么我们也是把这2枚七彩的蛋都给放进去，这样呢，这个窝里就有4枚蛋哈。我们1周之后给它查蛋，估计呢也有可能这个珍珠鸟还会继续产蛋，这个也不好说。总之呢，我们到最后呢给它保留这个3-4枚蛋吧，这样我们把窝马上给它放回去。好，今天的视频
就暂时播放到这里。1周以后呢，老魏给大家交作业，我们通过验蛋呢查看一下，这个珍珠鸟戴夫七彩晚鸟，它的卵的受精情况。好，我们下期再见。